欢迎大家回到《干物分析》的游戏频道。咱们今天有更多《Celesta: Crown of the Magister》的内容要跟大家分享。他们是有在要推出新 DLC， 希望我们帮忙介绍一下。那之前我有拿到他的术士的免费更新嘛，但是《Final Calling》这张第一张 DLC 我并没有买，所以我没有办法玩野蛮人跟德鲁伊还有半兽人。那半兽人种族应该我不是太感兴趣哦，通常很少用它，就是通常比较遗憾的是德鲁伊跟野蛮人。野蛮人也还好，但德鲁伊我还蛮常会玩玩看，尤其是一些比较新版的，不是比较偏旧的博德之门一二代的时候的德鲁伊，其实变化蛮多。那既然不能玩德鲁伊的话，我们还是要用原本的一些职业过，但我希望至少玩术士，因为我以前刚试玩的时候是没有玩到术士。那新出的这张 DLC 有会给大家一个新的冒险的任务，是失落山谷，也是从骑士等级1的，所以不算是比较高阶的任务等级，就等于是从头培养人物的。然后大法师之冠我也没有全破过，我记得我之前打到五六级，好像去打了一个吸血鬼王之类的吧，之后似乎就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去了。但我不太确定后来官方更新这个大法师之冠的任务是不是已经完整做完了。那也印象中他在最近已经推出多人游戏的测试版，所以是可以，如果你有朋友一起拥有这款游戏是可以多人连线。我们来试玩失落山谷这个任务，加上用至少要有术士。既然有术士，我应该就不要用圣骑，我们用战士。然后沃芬斯是一定要放进去的，法师，还有来一个矮人牧师好了，绿色武士，这是牧师。顽皮系的牧师好像也是 DLC 新增的，就是职业选项。法师这些职业在到时候升级的时候应该都会有一些职业选项。术士我记得选了一个受折磨的灵魂还是什么的起源吧，这个应该也是在这个失落山谷的 DLC 新增的。亮度的话，最左边的印记基本要看不到，但是也听我是不太信任他哦。因为我很常照着他这样选之后，我其实看不太到他游戏暗的区域。我稍微把它调亮一点试试看呢。大法师之冠在之前主城市的这个王冠的战役里面，我留下的印象是还不错啦，就是剧情有点老套，就是内容有点老套，但是整体在游戏规则角色发展上我觉得蛮好玩。While the Principality of Masgarth is preparing for war, business is thriving in the marches. As more Legacy Council agents travel to Copperan, Gala Goldentongue's route expands and his profits increase. A master merchant hired adventurers to escort his caravan. So we are being hired by this merchant. Wounded strangers setting up camp near the caravan? Oh yes, these sites are well known to all who travel in the marches. Sadly, they're not here for shopping. Do you know them? Well, the lady is from the Legacy Council in Caer Cifflin. The man here is Lord Amund, also from the capital. I spoke with a half-elf briefly. Her name is Leirin Catpaw.
They're looking for someone. Apparently, they were 10 strong. Then they met a bunch of orcs. I'm sure the lady can tell you more. 本来10个人, 遇到所有人都死到剩三个。三小。 You'll see. Okay, you're the boss.帮忙跟代替我们的商队主人去跟这些人询问跟交谈，先看一下我们的物品栏了，通常应该是有附一些棋子道具，基础毒药的制作，先学起来，贵族服饰，防御力居然是一样的，那你就穿这个吧。 很好，战士什么都没有。法师学到做治疗药水，跟魔法飞弹卷轴。牧师的话是学到疗伤术的卷轴抄写。他的衣服也是通用服。 Clear skies, my lady. What do you want? Just introducing ourselves. I'm Helia Fairblade, senior deputy of the Legacy Council. Do you need equipment? Master Galar has everything you need. 帮忙推销。OK， 我们的洞察检定成功，所以可以看到对话的成功率。哲学家100%成功。 要说服他的话，虽然检定有加六，可是成功率还是只有68%。60%的话，应该是多少？8以上吗？甩到8以上成功 ？No, but you might miss one or two things that are going to make a difference. 靠 ！We're good, thank you. Anything else? Who's the man? His name is Merin Ving. He was presumed to be dead. But recently, Copperan opened a diplomatic channel with Kaer Kifling. We heard that Ving was here recently, buying food rations from Master Golden Tongue. Who is he? I'm not at liberty to say more. My apologies. Fine. Anything else? No. We should go. Hmm. 他要来这里跟金蛇买补给。 与贵族男性交谈。Hey there. What is it? Anything you need? 什么怪物？算是。I'm not here to shop. 什么烂翻译 ？Then what are you here for? Looking for this damn Merin Ving. He was here. You may have seen him. We're new, so probably not. Well, he's a ruffian, and he has a debt of honor. Very well. We will find him, never fear. I have no doubt. Stay in the light. 这个倒是没什么交涉，但是他们都是来找马灵温的。 Ah, you're here. Master Golden Tongue tells me you're good people. As you've heard, my expedition is short-handed. Lost 6, we heard. Unfortunate. If you join my search party, I'd pay well. 5 gold pieces a day, each. 25 up front. I need Merin Ving found, and we know he was here. It was a while ago, but if we're careful, we can pick up his tracks. 预付30金币如何？ Let's settle for 35 gold pieces right now. 靠！你是到底是不是游说专业的？是不是你这王八蛋？ We have a deal. 哇靠！ I move the bag. I believe this is a good place to see you around. 我们的术士有够废哎！这魅力18都白点了。我天！Clear skies. Ah, there. You're working for the merchant. Yes. The marches are a good place to gain some experience, or to get killed. Well, you're here. Sure. There's money to be made. What if he's dead?
We'll see. Galar has some good stuff. Wanna check? Nah, I'm fine. Yep. 我觉得我们的术士不太靠谱耶，他游说从来没有成功过。Don't even try to sell me your stuff. Why not? I know Galar is jacking his prices up because we're on the road. You're in the business? No, I joined the party hoping to find some historical treasures. Hmm. 打折是用欺骗的，这个40%成功率。Is that a Lady of Luck tattoo you've got there? Just a mercenary thing. There's no shame in. Are you done? Scholars and academics rarely worship the goddess of mischief. That's all. I wasn't always a scholar. Otherwise, I wouldn't be here. You mean you can fight then? Better than the other six who died on the way here. I'm pretty sure if we get off the road, we'll find some antiques. Well, if you do, we'll keep that in mind. Stay in the light. Okay. 还要帮忙注意一下路上有没有看到什么可以考古的文物。探索目标区域，往这个方向走。That's a bunch of footprints, more than just one man. 找到一个古代文物了，所以就要找这种类似石柱的东西。我们竟然拆陷阱是要靠术士拆陷阱，有点糟糕哎！想起来我们这个队伍没有游侠，也没有盗贼。Watch your step. Mitsaye Evo Skio. 牧师让自己的锤发光，让我们才看得到路。This looks familiar.上面的钟乳石看起来是可以打下来的，这种最好不要站在下面。这些应该收集的植物类的都是制作材料才对。Looks Manicallon, but not.好像还差一个，哎、欸，等一下，有完？要总共要找几个考古学的东西？哦，三个，已经找到了。绿皮书，笔记的密码书写，加密书写的笔记。Look at this! Someone built a fire here. That someone wanted to rest here, but had to leave in a hurry. Did you hear that? 熊，高瑶直接出在我背后，然后还先攻，谢啦。
这砸不到他。跑远点。未命中，要多少才会中？不知道他的 AC 是多少。不过射线应该是接触类的，所以应该不吃他的护甲。盟友被攻击，要帮忙格挡吗？帮忙格挡。靠，打两下。分尸直接被敲死，妈的！Misaye evo curae. Tully.这样才不会触发机会攻击。哦，终于有人打到了！靠、中了。试试看睡眠术。他的血看起来没有很多，靠腰啦，结果睡着的是矮人，高屁。悲剧。怕矮人也被烤死了。OK， 叫醒他，拿走熊皮。我应该再回去回报笔记了。我对我们这一队冒险者的感觉不是很有信心。打一只熊就打成这样。So, what do you have for me? We found an abandoned camp, and this.This belongs to Marin Ving. Excellent work. Rest now. We'll search the area carefully in the morning. We need to know where he went. Team up with my people if you like. We'll keep that in mind. Stay in the light, my lady. 明天早上再去搜索，可以带上他们的人。Hey.I heard you killed a bear in there. You wouldn't happen to have... Why? I got this crafting... I need a brown bear. How much would you pay for it? The usual, I guess. 20 gold pieces. Or I can show you how to craft something.
We'll take the recipe. Works for me. 雪地之靴的配方，哼。Looks like you brought me some. Multiple items, actually. They seem connected. By all the gods! Thanks a lot. This makes my day! Here, take this. I have no use for it. But maybe you will. Thank you. Stay in the light, friend. 所以这是什么东西？你给了我什么？它没有显示奖励啊。我不知道交给谁，有可能是治疗药水吧，或许。可以升级了，我们在萤火做长修。术士 ，OK， 没有要遗忘的法术。忽略。盾牌吧。战士升级什么都没拿到，靠北。法师升级可以精通特定的奥数传承，那这个也是遗落山谷新增的传承子职业选项。宫廷法师的地位已经护卫相当，类似保镖类的保护系的法术的专长吧，是玩玩看呢、啊。鉴定书，侦测魔法可以交给牧师去干。油腻书，准备法术的话，我看魔法飞弹先不要好了，魔法飞弹交给术士去放。来，牧师升级。一光弹的伤害是还不错。一个是要近距离接触才能够治疗，一个是远距离的。我觉得近距离这个就不要了，换一光弹。然后智商术也直接换侦测魔法。三个人都可以被招募，我们招募跟我们买熊皮的这个家伙。Sure, let's do this. 不知道，如果半路上这些伙伴被我们玩死，会不会影响到后续剧情？
要我们用警觉模式搜查。发现足迹。哦，我靠，这个墙壁竟然是术士撞开的，你看术士的力量才多少啊？哦，术士力量有12耶，我靠，其实没有很低，力量太低会影响到他的跳跃距离，这些他可能没办法跳太远。没有看到其他岔路，应该就是要离开这个区域。We can't go back. Shit. Okay, 回不去了。常见。胸甲。敏捷最大值为多少？2。然后这个 AC 天生是 16, 这 AC 14, 所以调整完敏捷是一样的。但我们的防御构成会不太一样，对接触型的防御可能会稍微高一些。我不知道，常见一下，换常见看看。I think that's just two people now. 发现有两组脚印。整个档哦，这个是检定而已，我以为是要开机关的。朝圣者，点个火把。哎，我靠，点火把还失败耶，你一个废物。Wait.Redeemers, we don't stand a chance. Maybe we can find a way around and return to the camp. What? 这是真的打不赢吗？对于你的小队来说，现在的敌人过于强大了。朝圣者。狂热者为什么不是救赎者？那应该是整个种族通称救赎者吧。但我先把火把点点，我试着打一只看看，有没有办法偷袭把一只拉过来。哇靠！他先攻骰20，
我们还是隐匿的，没有被发觉。但是刚才丢的冰冷射线未命中。一公弹命中30点，哇靠！通报了，但他有80滴血，妖兽啊！敏捷豁免成功。撤离。Misaye evo curae。Arcana evo malmis。血之命中难度有点高9+6未命中。补充一点一级法术的释放次数，但是还是在 miss， 工作如常。哦，打命中。Shit， 11点，靠！哇，直接当场死亡。Saye Evo Malmes。Arcana Evo Malmes。好重。That must have hurt.
要怎么救他起来？救他起来呀、啊！我没办法救他起来哟、啊。Hold on！ 可以了，看也不知道什么毛病啊，但战士还是一副要死要死的样子，这个看起来才是正确的路线呢。我们刚才杀掉的那一只，那后面有更大只，这大概不用想了。那只好像给了我们200多经验。Mission accomplished. This 家伙甚至没有火把。持续六小时的魅力减令减三，纪念碑看起来像任务道具，有个旗帜的图案。为什么五光柱跳不过去？我记得五光柱可以跳过一格的空隙啊。这感觉是要抽检令的。
五光术被看到也会进入战斗。我们全队都还是隐匿的状态，但是五光术被发现了。直接用戏法喷死他。What went wrong there? Solastar Evil Malmies.被电麻了。Another miss。这个小废物队员进来之后，真的是几乎没贡献的。还有一个敌人在哪里？Arcana, Evo, Malmis. Quick, 保存。演令成功。Too easy。这雕像也是历史演令，那正确的道路是哪里？用的是轻弩，直接换成重弩。奇怪的钥匙，还有一个金手镯，应该是用来卖钱的。欸，打开某一个门，这里啊。走。We're out. This place is a redeemer's nest. How are we going to get back to the camp? We can't. On the other hand, I think Marin Ving went this way too. See? 这是马林温的残骸吗？华丽的匕首、重弩、制备好的戒指。制备好的意思就是可以加工成魔法属性的，准备好接受附魔的东西。然后我们的人物又升级了，但是现在血量状况有点糟，而且。给我华丽的匕首，哇靠，这是怎样？星星，全部跑去躲起来，帮忙挡一下。
他们的攻击都有劣势，不知道为什么。What went wrong there？ 哇，就他直接跑来贴我，两只，直接打了。没办法看到这个格子的意思吗？对，没办法看到那个格子。Conjo, Minure， 两个都成功，靠！是命中 ，nice。You didn't get me。但是的血量还是蛮危险的。三还是命中，靠！哦不，全家死光光哎！他终于滑倒了，但全家都死了。我应该多带一点魔法飞弹。成功稳定伤势。因为他滑倒的关系，直接两次重击。You've seen worse。剩下三滴血。拜托甩高一点 ，yes， 从矮人的从矮人的身上踩过去。还好伤害没有塞很高。
半身掩护。还是有中的。Oh shit！ 哇，他直接死亡了。哎，应该是因为矮人三次濒死的检定都失败，所以直接就挂了。这战斗感觉开谨慎行动也没办法避免。靠！血，那我就没有下一次的魔法飞弹呢。这次回气塞比较高了。点他，好一滴。You like it？ 我伤害没有塞很高了，五点内。
Fuck.对，至少成功稳定伤势。都有护盾术了，还是被击中偷袭优势，拜托！靠，四点，伤害踩太低了，虽然有命中。I thought we said cautious.他们的劣势可能是来自没有照明的目标，他看不到我，太黑了。Okay, 直接给他一记闷棍。Arcana Encho Malmis. Yes.为什么上不去？靠，你的攀爬能力那么烂。这距离是多少？这近战才可以。靠！他近战可以攻击两次。暴击。哦，终于中了。还是烧死的，没事。这只要怎么碰到它？话说这个脸
跟这个脸完全不一样，我现在发现。Yes. 靠。我没想到这些星星这么难搞欸。弩箭捡回来一发。我不知道怎么救他。他可不可以直接睡觉？他睡满血。七个小时后，他醒来了，声音低。术士的超模，添加额外目标，瞬发，升阶，一分钟或更长的法术改为24小时。改为加倍，最长可以延长到24小时。结果为1跟2的伤害掷骰，重新掷骰，保留最新结果。接触法术延长到6格，或是原本的距离加倍。试试看两倍目标选择，听起来蛮有趣的。另外一个就强效吧，应该没有需要遗忘的法术，只能选一个哦。只能选一个的话，灼热射线龙。哦，暂时有得选呢。指挥官、魔剑士、三 D 战士。勇士，我们一样都试试看这些新的失落山谷 DLC 才解锁的子职业类型。诸行术要选一下，解谜会蛮有用的。
一样啊，也放一下灼热射线，确保我们的伤害输出不要太低。其实牧师异光弹能打到的话就很痛。一二环的法术居然是共用记忆位的，这也太奇怪。前程护盾拿掉，灾祸术拿掉，定身人类，暂时提升生命值，应该有帮助吧？我们现在这堆法师、术士之类的血应该都不多。那有两个队员负重呢，我们调调整一下他们身上的东西。敏捷调整值最大为2，鳞甲 AC 为14。你有敏捷吗？他敏捷有2，所以这防御力又是一样的，跟链甲一样。他们两个距离太远了。两个都换重弩，你不能拿重弩，靠，这战士可以拿重弩，好吧，我们应该是要去山谷了。移动方式用快速好了，但是可以做一些弩箭。牧师可以做疗伤术，疗伤术卷轴。缺花朵没办法做药水，就这样。游荡的慢生怪，战斗已不可避免，好吧。是某种植物类的敌人吗？应该怕火吧。shit， 我怎么印象中在 Pathfinder 的这个怪好像还蛮强的，而且那个时候好像是怕冰冷，不是怕火。Arcana Evo Malmis。
对啊，他能抵抗火焰伤害只受到一半，该死。冰冻之线射不到他，这 HP 看起来多到爆炸，这真的不像是我的等级可以打的东西。他到底有没有过来？对，他不动，靠！不知道他是卡住了还是怎样。哦，抵抗还是有四点，甩到八，但是减半后剩四。不要浪费这次偷袭的机会，直接丢异光弹了。靠北，你两个是骰四，你妈啊！冰冻射线还是打不到，
完全打不通他，一样火焰。至少穿刺有效，他好像真的过不了这道河还是怎样，所以我们就在河对岸调戏他就好。终于中命中率不是很高欸，因为十还送中不了，所以要十一以上之类的。异光弹真的有够痛的，哎，十八。最后一发，拜托中。Yes。450经验值，妖兽。这个野外遭遇是没有营地的，不过没差了，我们到那边之后应该会长休一次才对。做好了一些弩箭，为什么未能完成长修？三小，莫名其妙，营地都搭好了，然后你给我跳说没有办法完成长修，是为什么？飞行术和神器可以让你飞起来去任何地方，但如果失去专注的话，表示坠落和死亡。Well, still no signs of civilization. I remember Galar saying, "Oh, you're too green for the Badlands." Stop whining. We're alive. Think we can still find this Marin Ving? I say, if we can get out of here, we just forget him and go home.有点那个，
要力量推倒这些物品应该不难的、啊、我们有蛮多高力量的人物。哎，这个就是做治疗药水需要的，好吧？没有办法抵达。看起来不止一条路线，我们的人物有在尝试朝其他方向移动的样子。任务目标点在这里，不管了，还是先去休息啊，因为我们的法术用的差不多了。又是一把华丽匕首。在我们开始休息之前，先侦测一下魔法。侦测到魔法。诶，华丽匕首是有魔法的。交给巫分师。剩下有魔法的东西应该是都是卷轴。Arcana, Devo, Oculus.加一匕首，问题是我们没有盗贼，靠！为什么不给加一长剑？啊，这两个一起鉴定出来的。啊，可以休息。把鉴定书换掉，换回魔法飞弹。七彩喷射换诸行术，Sometimes there's simply no choice.我觉得这两颗看起来不太妙呢。变成个狼了。Yeah, 对。直接炸死，靠。还好饿。哎，好好存档。试试看可不可以用火焰剑把它喷掉。那看起来就像是会可以引爆的东西。Yeah.
挡路的植物清掉。OK， 你们这次侦测到陷阱了，刚才就都侦测不到。看来冰霜不行，一定要火焰呢。啊，没有，他未命中，可以是冰霜可能也可以，因为他没打到哎。腐蚀弩箭，下半部这边应该都去过了，这是我们进来的地方，这是另外一条道路，就是我们走这边也可以。上面明显有屋子，这里和刚刚的区域还是分开的，两边没有连通。好了，我看我们的第一阶段的试玩就先玩到这里了，然后后续还会大概再玩一两集，稍微看一下整个失落山谷的剧情。这一张地图明显跟前面比起来，这个效能不太好。我到这张地图之后，可以感觉到它的画面张数明显下降。那不知道在后面会不会改善？希望这个不是在这整张 DLC 的常态，因为我在主城市的战役里面印象中没有遇到类似的问题，就算到沼泽到一些地貌比较特殊很多烟雾跟光晕的地方也不至于，所以我觉得这张地图应该是有某种编写上的效能漏洞，也有可能是水，不太确定，之前也没看过有大面积的水。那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